大家好，今天咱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地方。你想象一下，就在北京城的正中心，居然还藏着另一座城。这座城在过去整整500年里，地图上是有的，但对咱们绝大多数老百姓来说，那简直就是个遥不可及的传说。那么今天呢，咱们就一起推开它那扇神秘的大门，走进这个皇帝的世界——紫禁城。咱们一上来就得先聊聊它名字里的这个禁字儿。紫禁城为什么有个禁？这个不是随便叫的，它背后其实是一个特别核心的问题，那就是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这个地方在长达500年的时间里成了一个普通人想都不敢想，绝对不能踏进一步的禁地呢？好，要想感受这座城的宏大，咱们先来看一个数字，一个听起来就跟神话一样的数字，多少呢？9999间房，哇，差一间就1万了。为什么是这个数呢？这里面就有讲究了。传说啊，天上的玉皇大帝，他的天宫才有1万间，那地上的皇帝呢，作为天子，天的儿子是吧？那当然不能比老天爷还牛，所以就谦虚一点，建了9999间。你看，这一下子从最开始的一个数字，这座城的象征意义就拉满了。行，那咱们现在就正式走进去看看。大家要明白一点哈，紫禁城这个地方，它的设计初衷绝对不只是一个皇帝的家，或者说一个上班的地方那么简单。在古人看来，它是什么呢？它是天上星辰在人间的投影，是一个微缩版的宇宙模型。而皇帝本人呢，就坐镇在这个宇宙的正中心。咱们简单回顾一下历史啊，这个地方在将近500年的时间里，可以说就是整个中国的心脏。它经历了2个非常重要的朝代，明朝和清朝，前后一共有24位皇帝都在这里生活办公，然后从这里向整个庞大的帝国发号施令。所以说这里发生的任何一件小事都可能牵动着整个国家的命运，这可不是开玩笑的。大家看这张图特别有意思，它一下就揭示了紫禁城最核心的一个设计理念，就是2个字儿：秩序。你仔细看，能发现所有最重要的宫殿全都整整齐齐地排列在一条从南到北的中轴线上。这可不单单是为了好看，为了对称，它其实是在用建筑的语言向所有人宣告一个道理，一种哲学，那就是天地之间是有秩序的，而皇权就是这个秩序的最高点。好，咱们的旅程呢就从外朝开始。什么是外朝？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紫禁城的公共区，但这个公共可不是对老百姓的啊，更准确的说，它是一个国家的舞台，所有最宏伟、最隆重的典礼都在这个舞台上举行。咱们来想象一个场景啊，假设你是一位古代的官员，要去上朝，首先你得从那个威严的午门走进来，一进来，哇，是一个巨大无比的广场，大到让你感觉自己特别渺小。然后你要走过汉白玉做的金水桥，最后抬头仰望那个雄伟到让人窒息的太和殿。你感觉到了吗？整个过程它就是一场精心设计的心理游戏。还没见到皇帝呢，你的气势已经被这座建筑给压下去了，心里只剩下敬畏。所以说，外朝的关键就在这儿了，它的一切从建筑到布局都是为了一个目的：展示。展示什么呢？展示皇帝的公共形象，宣告他的权力是上天给的，是神圣的，是你们谁也别想碰的。说白了，就是一个用来震慑人心、彰显权力的空间。好了，感受完外朝那种扑面而来的压迫感之后呢，咱们再往里走。现在我们要去一个更私密也更有人情味的地方了，那就是皇帝和他的家人们真正生活的地方——内廷。你看这张对比图，一下子就清楚了。外朝那是搞国家大典的地方，所以一切都追求宏伟、开阔，感觉是属于国家的。而内廷呢，那是皇帝过日子的地方，就变得私密、精致，充满了生活气息，是属于家庭的。你想想，从那种能站几万人的大广场，一下子变成小巧玲珑的花园庭院，这个尺度和气氛可以说是天差地别。这里有一句据说是清朝某个官员说的话，听着特别让人感慨。他说宫墙是金色的，但笼子终究是笼子，天子很少能见到真正的太阳。
这句话说的太扎心了，是吧？他道出了一个很残酷的真相：就算你拥有了全世界，也可能意味着你失去了最基本的自由。对住在这里的皇帝来说，这金碧辉煌的宫地既是权力的顶峰，搞不好也是一座一辈子都逃不出去的华丽的牢笼。所以说啊，内廷才是真正意义上让整个帝国运转起来的那个中央处理器，或者说大脑。皇帝就是在这里每天批阅堆积如山的奏折，决定国家的大事。但同时呢，他也是在这里跟皇后、孩子们一起生活，体验着咱们普通人都有的喜怒哀乐。国事和家事就在这片空间里紧紧地交织在了一起。紫禁城真正迷人的地方，不光是它看着有多大多雄伟，更有意思的是，它几乎每一个细节里都藏着密码。接下来咱们就一起玩个游戏，当一回解码者，看看能发现些什么秘密。首先来看颜色，在紫禁城里，颜色可不是你想用什么就用什么的，它有非常严格的等级。你看这个图，最重要的就是黄色，这种颜色是皇帝的专属色，别人谁都不能用。你去看，从宫殿屋顶上闪闪发光的琉璃瓦，到皇帝身上穿的龙袍，全都是这种明亮的黄色。它就像一个无处不在的视觉符号，时时刻刻提醒着每一个人，别忘了啊，谁才是这里唯一的主人。除了颜色，还有一个数字特别关键，就是9。为什么是9呢？首先，在中文里，9的发音和长久的久是一样的，这寓意就很好，象征永恒嘛。而且9是最大的个位数，古人认为它代表了至高无上的阳气和权威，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9在紫禁城里简直是无处不在呀。比如大门上的门钉一定是9行9列，皇帝的龙袍上也经常绣着9条龙，这都是在用数字来巩固皇权。再告诉大家一个好玩的细节，下次有机会去故宫的话，你一定要记得抬头看看房顶，你会看到房檐上蹲着一排小动物，对吧？那些可不是随便放的装饰品，它们的数量直接就代表了这座建筑的等级和重要性，数量越多，等级越高。那全故宫里最多的是哪个呢？当然是最重要的太和殿，它的屋顶上足足有10个神兽，这是整个中国古建筑里独一份的待遇。好，咱们的故事讲到这儿，就要进入最后一章了。时间来到20世纪，随着历史的巨变，这座古老的工程也迎来了它有史以来最彻底、最剧烈的一次身份转变。随着最后一个封建王朝的结束，紫禁城那个禁字终于被一点一点地打破了。你看，先是1912年，外朝开始有条件的开放，然后到了1924年，末代皇帝溥仪被赶出了内廷，最后在1925年，一个历史性的时刻到来了。它以一个全新的名字，叫做故宫博物院，正式向所有普通老百姓敞开了大门。今天呢，咱们都习惯叫它故宫了。从紫禁城到故宫博物院，这个名字的转变意义真的太大了。紫禁城一听就是皇帝私人的禁止别人进入的地方，而故宫博物院呢，它意味着这里不再是私产，而是属于我们每一个人文化遗产，是一个我们可以亲身走进去，去戳摸、去感受历史的地方。这张图表就特别能说明问题。你看，这个游客数量的变化简直是爆炸式的增长，从80年代的一年200万人，到21世纪初的700万，再到现在疫情前平均每年能达到1700万人，这个数字太惊人了。它说明了什么？说明这座曾经的禁地，现在已经变成了全世界最受欢迎、最受瞩目的历史文化圣地之一。所以啊，这可能就是紫禁城的故事里最让人着迷的一个转折点了。你想想，一个地方它当初存在的全部意义就是为了隔绝，为了把整个世界都关在门外，而到了今天，它最重要的使命却变成了连结，变成了热情的邀请全世界的人都走进来，来了解它，了解它背后的故事和文化。这个变化真的太有戏剧性了。当然了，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其实也只是掀开了它神秘面纱的一角而已。在这座巨大的宫殿里，你想想，每一块砖，每一片瓦，背后可能都藏着我们不知道的故事。所以最后留给大家一个问题吧，在这500年的秘密之后，
这座城在未来的视野里还会向我们讲述哪些至今仍被尘封的往事呢？